吃虎兽掏了一窝鸟蛋给两个哥哥吃，只因他们与妈妈走散了。老三，这鸟蛋实在太少了，我连牙缝都没有填满呢。行了，先忍忍吧，明天我们就去河边看看，希望能找到妈妈吧。次日，丧彪带着两个哥哥悄悄地往河边走去。跟上，跟上，前面没有危险。咦，这棵草怎么这么眼熟？丧彪认真打量了起来。人参，没想到在无心的情况下，竟然碰到了一株。老三，你干嘛啊？为什么突然不走了？等一下，你们先等一下，我找到了一个好东西。好东西？什么好东西？可以吃吗？当然可以吃，只是你们不爱吃而已。说着，丧彪开始用爪子挖了起来，没一会，整株人参被他挖了出来。老三，这不就是一根草吗？你怎么还没改掉吃草的毛病吗？难道老三昨天把鸟蛋给我们吃了，他自己什么也没吃，所以他饿得只能吃草了？唉，看来我们以前对老三太苛刻了。虎大郎走到丧彪面前。老三，没想到你对我们这么好，以前都是大哥错怪你了，这个草咱们就别吃了，以后大哥会对你好的。哎呦我去，这老大该不会是脑袋饿坏了吧？丫的，可别把我的人参拍坏了。丧彪赶紧一口将人参吞了进去，没一会那股暖流再次传遍全身，丧彪再次体会到了力量暴涨的感觉。不知道这一次我的力量能提高多少。虎大郎看着丧彪吃下人参，他的心中就更加愧疚了。没想到老三都饿成这样了，就连吃草都能吃得这么香了。丧彪吃下人参后没有急着吸收药力，他带着两个哥哥一边赶路一边吸收，直到下午他们终于来到了河边。老大老二，你们就在这里等我，我出去看看情况，如果有危险你们立马逃回山洞。好的老三，那你自己要多加小心。丧彪独自一虎靠近河边，他观察附近没有危险后，然后就一个跃身爬上了大树。正所谓站得高看得远，多亏我有人类的高智商。于是丧彪开始往河对岸打量了起来，没一会他就发现了师妈的身影。是师妈，她果然没有放弃我们，太好了，我们总算安全了。老大老二，妈妈来找我们了。那是什么汽车？是人类的汽车，不好。丧彪一个闪身爬下大树，很快他就来到两个哥哥身边。大哥二哥，妈妈就在河对岸，你们快点跟我来。老三，你怎么不下来？难道你不想见到妈妈吗？大哥，你们过去找到妈妈后，你告诉她说人类追来了，我去引开他们，你让妈妈带着你们赶紧离开，如果我没事的话，一定会想办法找到你们的。说着，丧彪朝着另一个方向快速疾驰而去。老三，你一定要回来，我们在河的下游等你。后方车辆来到河边，突然停了下来。队长，怎么办？他们好像分开跑了，小狮子和小老虎游向河对岸了。不用管那两只小家伙，只要抓到小狮虎兽，我们就能交差了。丧彪一路逃窜，他尽可能躲进茂密的丛林，可那些人类也是舍弃车辆继续尾随而来。可恶啊，这些人还真是执着，都已经追了一天一夜了，还不放弃。关键他们不是偷猎者，要是我伤了他们的性命，估计我后续会有更大的麻烦吧。可是再这样拖下去，我迟早要被拖垮。一阵急促的狗叫声传来，又追上来了！可恶，他们有猎狗做导航，我根本就无法摆脱。丧彪刚准备继续逃跑，他突然又停下了脚步。对了，竟然摆脱不掉，那我干脆跟他们回去。昨天我吃下人参后，已经拥有600多斤的力量，只要我隐藏得够好，肯定有机会再逃出来的，说不定还有机会将虎爹也带出来呢。